好，那我是6，先跟大家开箱的是这台迷你弹珠台。哦，那虽然说是迷你，但是你可以看出来，其实它也蛮大一台的。哦，然后这台特色呢是它可以亲子互动，然后可以增进感情，然后还有双人竞技的部分。哦，因为它上面这边呢有2个按钮，哦，可以分 A、B 2队，而且2队人都可以做计分，哦，就可以跟小朋友 PK 一下分数的部分。哦，那它也能够训练小朋友的手跟眼睛的协调能力跟反应能力。哦，那这一台呢，我觉得它还算是蛮大一台，而且 CP 值蛮高的，大概700多块台币，所以我觉得还算蛮好入手的。跟大家分享一下。OK， 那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这个弹珠台的特色吧。Go！ 好，先拆出来给大家看哈。那这是我最喜欢的系列哈，完全免组装哦，来就是已经是成品的，而且你可以仔细看它设计的图案啊，跟外观的质感是非常好的。我给大家看一下哦，上面有分数键啊，还有 A、B 2个2队的一个按键，然后还有这个积分表。好，那后面的部分呢，唯一需要安装的就是中间有个电池盖，然后需要自己装电池。好，那其他的设计的话是非常好，就是它有提把，可以让你轻松的带着走。然后呢，装了电池以后呢，开关就在侧面这边，这边把它打开，off 跟 on，然后呢，下面这边有一个代币孔，就是玩这个游戏呢是需要投币的，它会附这个代币给你。那从前面投币呢，代币会集中在这个位置。好，那投币孔在哪边呢？投币孔呢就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直接从这里投币，就可以打弹珠了。那后面呢还有附2个配件，可以让你垫高它的，待会把它装上去。那侧面呢有2个按键，这个部分呢可以控制弹珠台，左右可以控制。好，那垫高的部分在这个位置，你把它装上去。好，装上去以后呢，放侧面给大家看，它就会稍微有一点高度。这样子打的话可能会比较顺一点。OK， 大致上就这样子。那我们就直接装上电池，打开来试试看吧。Go！ 好，我现在已经把它打开了可以看到灯号在跑了。那如果现在是玩家1，就按下这一颗绿色灯号跑到左边呢，代表玩家1。那按下这一颗跳到右边呢，就是玩家2。就是这样子。OK， 那操作的话就是投币以后弹珠掉下来，我们就可以直接玩了。OK。对不起，快就结束了。它这个分数的原理，现在上面有69分。分数的原理呢，就是碰触的上面的这个分数的地方呢，碰触越多，分数就会越高。OK， 好，再试一次给大家看一下。所以说我现在碰触的比较多呢，上面的分数就会比较高，它的原理就是这样子。OK， 好，接下来我切换到玩家2，有卡住。好，那结束以后呢，你可以再按一下自己玩家的这个按钮它有时候会送分数就是这样在跑的时候，这边的灯号呢代表不同的分数点下去按中多少呢，它就会送你分数所以分数是可以一直透过这个加分的效果累积上去的。好，总共送3次最后就是68分 ，OK 就结束了接下来要玩的话，再回到这个玩家1所以你可以再重新的再累积新的分数那投进去的代币呢，就会在后面这个位置后面这个位置代币在这里顺便也给大家看一下你们用的是4颗3号电池4颗3号电池 ，OK 操作起来是非常简单，对吧？而且又非常好玩，跟大家分享这个迷你弹珠台。好，看完测试应该大家知道怎么玩了其实弹珠台呢非常的简单，而且不太需要组装就是放上电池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呢，刚才有听到音效的部分，如果不要的话，这边也是可以切换的它这边可以切换到无声模式晚上玩的话也是 OK 的，而且它这个灯号闪烁其实也是非常的漂亮。整体来讲，我觉得它质感做得很好，你可以做垫高，也可以做平面的，而且带出去呢就是这样手直接提着就可以走了算是蛮轻松而且蛮简单的而且还模拟这个大型电动的这种投币的模式我相信这个弹珠台呢可以增加一些亲子娱乐让你在家玩玩具呢也不会孤单这边跟大家分享那 CP 值就像我刚才开头前面讲的，大概就700多块台币而已，所以我觉得还蛮便宜的，我跟大家分享。好，那影片告一段落啦，如果要看更多玩具，记得追踪这个频道感谢各位的收看，下次见，拜拜。